大家好，我是妍妍。我家里好像我小姨。我们今天这边有一点下雨，我们就不回乡下了。小雨，你待会儿要去干嘛？我要去吃米粉。哦，好的。小雨说要去吃米粉，我们现在去吃米粉。我要吃甜油，我要吃米粉啊。啊，我上来，走吧。给他买两米粉行吗？还不要吃？还不要吃才有米粉吃啊、哦！够了。想起远方的山川，想去海边看海鸥，不管风雨有多少，有你就足够。喜欢看你的嘴角，喜欢看你的眉梢，白云挂在那蓝天，想你的微笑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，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春天的花儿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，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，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，美得像画卷。你笑起来真好看。